随处可见的咖啡店显示，咖啡已经和现代人的生活密不可分。闲聊时喝咖啡轻松愉快，但如果是为了提神而不停地喝咖啡，可是会让身体受不了的。究竟为什么咖啡可以提神呢？中枢神经系统产生兴奋的作用，所以中枢神经如果一旦兴奋的话，就容易分泌肾上腺素，使得心跳加快、血压上升，然后肌肉紧绷等等，让我们的一般来讲就有提神的效果。但是如果持续的饮用，就无法达到提神的效果，因为交感神经受到刺激兴奋，会降低食欲。这时如果没有补充能量，注意力就会随着体力的消耗而降低。如此一来，不仅无法让思绪更清晰，还增加了身体的负担。那么喝咖啡究竟对身体是好是坏呢？咖啡里面它所含有的一些芳香成分啊，还有一些多酚类等等啊，都具有抗氧化的作用，那对于这个肝炎啊，或者是说氧化性疾病呢，都有帮助的作用。虽然现今的研究发现，咖啡具有许多对人体有益的成分，甚至还可以帮助减肥，但并不代表就可以毫无节制地喝咖啡。像是患有焦虑、失眠症状的人，以及孕妇和12岁以下的儿童，最好不要喝咖啡。一杯咖啡大约含有100毫克的咖啡因，因此专家建议一天最好不要超过2杯咖啡，否则过量的咖啡因会使人产生焦躁、头痛等现象。所以想品尝咖啡的香醇，或是想用咖啡提神，都应该适量就好。